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阿拉。哎，对了，我好像发现没有玩过双剑呢。我们的调上是天苍灵的皮肤，林红蝶。目前对，就只剩下这只角色没有玩过双剑的，所以来补玩一下，好不好？有些人觉得这角色蛮好看的，所以希望能多拍，但是没办法啦，这算是要轮嘛，要轮替半还是会腻的。好，这算是最后一次了吧，然后之后就要轮了。但轮了之后呢，会拍天苍灵吗？应该也是不会，应该会换其他皮肤了。对，就是这样子，没办法，循环嘛，循环啊。哎呦，差一点呢，这个是很惊险，你知道吗？差一点就压到了啊。不过那只猫看起来比较瘦一点，没有压到我，还是我本身瘦一点？是猫瘦还是我瘦？应该是我比较瘦吧。猫的话有点肥，好吧。猫的话应该是动物女巫的那只猫最肥了。好 ，OK， 翻过去来破译，调酒师倒地，哇，两个一起，天哪，糟糕！看来另一个监管是鱼女，鱼女跟安在一起合作手势是最麻烦的，一个水渊加上固定住的小喵，加起来就是一个必死的攻击，好不好？这很难救，如果他们一起守的话，基本上真的是很难救。好，那个宝箱能开到什么好东西呢？无外乎就是香水之类的魔术棒。好，是魔术棒也不错啦，可以啦，回来破译等等就调酒师。我就是一个时间管理大师啊，你看有没有一秒都不浪费。好，看一下祭司两边那边啊，破译的人好像只有两组，三组加上我三组。好，就过去。哇，破译机都没破译掉，刚好就掉，翻回去睡觉啊，不是，翻回去继续破译。好，就是调酒师不用我救吧，对，多布林他自己可以喝。好，上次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有人说是因为年龄的关系，什么法定年龄什么18岁20岁设定的关系，所以没办法喝酒什么的，不啦不啦不啦。但重点不是那个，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为什么小女孩可以开枪，能解释这一点吗？也解释不过来啊，对不对？小女孩为什么可以开枪，所以这跟那个设定完全没有任何关系，纯粹就是因为被搞了。对，好，我们现在继续来破译，然后按过来了，是不是？好，目前好像没有，跟我们没什么关系。好，即使倒地了，倒在那里耶！哇哦，倒在那里耶！哇哦，怎么都倒在我这边附近，而且跟盲女一起，是不是？他们该不会打算一起守尸吧？应该是没有吧？啊，我先离开一下好了，我有点危险，很容易被针对，你知道吗？被针对了。好，盖了板，他应该会发现我吧？会不会绕回来？可能要绕回来，是绕回来了。好，早知道不要压板，气死我了。然后还有12秒，跟他再玩一下子，但是他似乎好像不想跟我玩了，是不是？哦，超强的回防，我看一下。鱼女跟安呢？啊，跳是两下了，糟糕。即使被救掉，不过应该很难逃脱了，是不是？很难逃脱吧？你看，两个都有水源，吃了水源。你看，即使倒了，果然啊，不是我要唱水，真的不是我要唱水，真的就是没办法，很难去逃脱吧？虽然即使有门啊，但是我就有点困难。好，糟糕，两个被抓了。祭司在我面前，我要先破一下这台吧。好，破一掉了。无用兵好像去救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可以吗？抓交替换调酒师上椅子。好，就换我来救了，没办法了。用兵又去救第二次。调酒师干嘛？啊，吓到我，他在挂。他在挂就没办法，就只能挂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喝了多夫林之后，需要帮忙再摸回来第二次吗？你需要我的帮忙吗？看来是需要，是不是？好，目前正在多夫林正在作用，然后这可以摸回啊，直接重新计算呢，这个太不科学了，因为已经摸啦，所以应该是要再直接累积才对，会比较好。对，好吧，算了。我回来了，走吧，9000多块嘞，破译机就这样子莫名其妙变一台嘞，不是莫名其妙破译掉嘞，哇哦，本来觉得没希望，但是看一看觉得好像有点希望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加速机枪，
走。好，该不会是船上过来这边吧？观望一下。哦 ，OK， 走走走，大门有人在破译的感觉，是谁嘞？调酒师，我来 cover 好了，护驾。有没有觉得这把枪，这把枪非常适合我们的天苍灵这个角色呢？对，毫无违和感，颜色啦、色调什么都很一致，是不是？好，大门开了，大门开就是我皮的时候了，来去救人，需要吗？目前没有人需要救。哎呦，哎，直接用飞轮会不会太浪费？觉得可能会赢，也不用这样子浪费吧。是不是？因为有时候会有一些突发状况，你知道吗？特别是你想劈的时候，就一定会有突发状况。好，我大赌那个大门没开，所以才会到现在为止都没有人进去，是不是？哎呦，乌鸦出来了。OK， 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真的没关系。我们有的是机会可以救人。如果那边真的没开大门的话，哎呦，一刀斩的鱼女有点恐怖哎、欸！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当掉，真假？哎、欸，又看重启了，回来了，终于，果然不意外，直接上椅子。因为是在被追的时候荡掉，所以啊、有人要来救我吗？现在走到几个人？三个人啊，走到三个人。那好，还好现在就我一把枪可以自保，所以要出去应该没什么大问题。这个门有开吗？这个门有开吗？这个门并没有开。Oh my god！ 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吗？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真的不行，各位，死定了。死定了，死定了，死定了，真的死定了！怎么办？这要被针对也太容易了吧？先知叫我快走，我知道我要快走啊，只是不允许啊，技术上跳出去了。他要来了，他要来了，他要来，他看到我吗？哎、欸，哎、欸，他跟丢了吗？哎、欸，赢了，赢了，先知走，跳直接走，剩我了。哇哦，可以哦，我就算慢慢来，应该也是可以直接走吧？哎、欸，不浪费时间，直接投降是不是？哇，这样也能赢！天哪，这运气还不错哦，可能人缘好有点关系啦，其实。